雅典，民主政治。民主政治当然属于政体，政治体制，也就是说国家政权的组织形式是民主政治。组织形式有很多，但国体还是一样的。国体是什么？国家的性质，国家政权的性质，也就是说国家当中各个阶级在政权当中他所处的那个地位，处的地位，这是本质性的东西。但形式可以多种多样，但形式也很重要，也很重要。因为大家学历史的，你去想想为什么出现一个中华民国，突然之间出现一个中华民国，君主制就没有了，谁选择的？怎么选择的？大家都能接受吗？好像是一个形式吧，但实际上应该有很多很多其他的内涵。那么民主政治也是一样的，民主政治也是一样，为什么写成了这么一个民主政治的模式？民主政治当然就是 demos， demos 是什么？城章。 demos 是什么？公民。那就是 kratos， kratos 是什么？治理、管理、权利，公民的权利，公民治理，那就是民主政治。公民的治理，公民的治理，民主政治。也就是说民主政治让更多的人参与国家政权的管理，国家政权的管理，这就是民主政治。那么雅典的民主政治实际上它是走过一段路的，不是说一下子权力都属于大家的，不是，走过一段路的。公元前8到6世纪的时候，上节课我们已经讲了，从苏联改革到皮西特拉都改革，这个建筑政治到克里斯提尼改革，都是这慢慢的剥夺贵族的一系列权利，同时让更多的公民参与对国家政权的管理。什么公民大会啊，什么那个陪审法庭啊，巡回法庭啊，还是500人会议啊，等等等等，都是让更多的人去参与国家这个政府也好，司法机构也好等等权力的管理，权力的管理。公元前5世纪的时候，雅典民主政治也就发展到了它的一个高峰期，尤其是在波斯与波斯人打仗以后后半期开始，一直到战争结束以后，那已经可以说是到达了一个登峰造极的地步，也就是到伯利克利时间段。因为发展的时候，最初贵族还有一定的权利，到公元前462年的时候，雅典出现了一个阿菲埃特改革。这个阿菲埃特改革呢，实际上剥夺了贵族的一切执政的大权，政治上的一些大权都被剥夺了。大权到谁手头中去了呢？主要到公民大会。公民大会，阿菲埃特改革，公元前462年，他当政的时候他就改革了，把这个贵族的权利几乎都剥夺了。贵族有点什么权利啊？贵族的权利就很小了，就是今天谁放火了，那就是要审判，血亲之间、相互之间复仇，或者有仇恨等等的进行审判，那等于是。就是很小很小的权利，管理国家的权利就没有了，管理国家的最高的权利就属于公民大会了，
这个性质已经发生变化。当然，这因为做得比较厉害，所以第二年就被人家暗杀了。暗杀了以后，继续把这个民主的事业推向前进的是另外一位主要的领导人，就是伯里克里。伯里克里当然是雅典民主政治的顶峰时阶段，从公元前443年一直到公元前429年他去世的时候，伯里克里几乎每年都当选为首席将军，其中偶尔有一个时间没有，就是连线连任，一直担任首席将军。所以他这个人统治希腊的时间，雅典的时间段，应该说是民主政治的高峰时间段。这个人后面的历史家们或者后来的人们对他评价还是很高的。为什么很高呢？因为他不贪财，对财产不是很贪，他的目标可能还是人还是有一个境界啊，他可能真的想要把雅典发展起来。所以有人说就是德米斯托克里斯啊，从政的时候穷光蛋一个，但是当他就是慢慢发展到最后的时候，家里面有很多很多财产。但伯里克里呢，这个人从政的时候财产不少，从政的过程当中没有增加多少，这说明他这个对于财产敛财方面还是不是他的主要任务，主要任务恐怕还是发展雅典的事业。所以这么长时间段里面能够连线连任是有一定道理。当然在雅典这个模式当中，你一个人要成为首席将军，你必须让人家了解你，所以了解你，你就必须什么？必须什么？会讲，或者通过出资演出让人家知道，哦，这个人制片人是谁，那就是套钱的人是谁。伯里克里当然因为家里面家境也比较好，所以主要是出资演出，就是波斯人这一出剧目。大家因为希波战争刚刚结束啊，大家有一些自己有一些感觉啊，很容易引起大家的共鸣，所以很快就出名了。出名了以后就从政了，从政了以后一直担任着首席将军，这么多年首席将军，当然能对雅典做很多很多的事。如果一年一任的话，做不了多少事，但是有时间呢比较长了，他就能做很多事，一直到他去世的时候都是如此。民主政治它的内容是什么呢？雅典民主政治的内容呢，主要有这么几个方面。第一，国家的官职原则上对年满20岁以上的公民开放，公民集体行使管理国家的职能，有全体成年男子组成的公民大会是国家最高权力机关，公民大会每十天召开一次，所以开会开的太多，有的时候也会产生没有效率，国家的一切重大事务，例如决定战争还是缔结合约，制定法律，选举和罢免国家的公职人员，确定财政收支等等，都必须经过公民大会讨论决定。公民大会是最高的权力机关。选举产生的500人会议是公民大会的常设机构，负责处理公民大会闭幕期间的日常事务。十天开一次会，就是搞历史的人要明白啊，政治机构、组织机构对于管理者来讲是非常重要的。
如果说政治机构没有架空好的话，你靠一个人的力量是不够的，不能解决问题。所以对于政治机构的布局，或者说政治机构怎么设计，它产生什么样的效益，这个要特别引起注意。如果大家留意的话，搞历史的人这世界领袖当中、领导人当中出现的特别多，特别多。很重要的一个点，因为历史的经验和知识告诉他怎么去管理，怎么管理才有效。因为不是一个人的劳动，而是有很多人的协调劳动，所以特别要关注智慧当中出自何处，怎么样协调才有效，有效的防止腐败的出现，有效的防止滥用职权。那么第二个，它的机构呢，具体的行政事务由每年产生的行政管理负责处理。十将军委员会是雅典最重要的行政和军事机构，可以连线连任行政机构。出现了公民大会，实际上慢慢的你们会看到相当于立法机构。行政机构出现了，行政机构当然通过公民大会的一系列决定以后，它要执行机构，行政机构是执行机构。第三一个机构出现了，日常的司法机关有是公民陪审法庭，陪审员有30岁以上的公民，在公民当中抽签产生。为什么要抽签产生？因为在希腊人的观点当中，抽签啊，抽上谁啊，这不是说你有信用还是不信用，而是说神意产生作用了，神在起作用，所以这个行为本身来讲有它的合理性，没有合理性就不能实行了。那么这三个机构对于西方近代乃至对于中国近现代都是有影响的。这些管理体制模式，你们看啊，立法权、行政权、司法权，是不是开始慢慢的三者分离。回过头来，我们都在看中国的电视，在中国的封建时间段里面，这一方面分离的现象是非常不明显，或者几乎没有。你们看啊，电视当中七品芝麻官一坐，拍下去的是什么？司法权和行政权的合二为一。谁来监督你啊？你做的事你自己判，司法权和行政权的合二为一，没有分离的。从体制模式上来讲，非常明显。所以好像是一个政治体制模式，但是政治体制模式的设置确实是很有学问的，它对于公正的管理整个集体有非常重要的作用。所以历史学一定要把智慧读出来，而不纯粹是背，记忆当然也很重要，但是要把这一些东西读出来以后，我们历史学的生存空间就是巨大了，是吧？为万世可以太平是什么？很重要一条是定规矩，把规则定出来以后，才有可能万事跟着你走，好的规矩嘛。一个人的生命非常有限，能够一世就算不错了，万事呢？万事主要的是规矩，规矩怎么定？好的我要用，所以世界上优秀的传统，我决定要学。哎，这么个体制模式。看选举，在中国的文化当中，在中国古代的文化当中，你们去看选举，
关键词选举几乎找不到，文化传统当中没有啊，没有啊。选举是什么？选举是什么？选举是选择优秀，把优秀的人选出来，这是选优。选举是什么？选举是授权，把我的权利授给优秀的人来进行治理。不可能我也天天都思考着国家大事，天天都思考着怎么去执行国家大事，不可能。否则的话呢，那整个社会就乱掉了，没有秩序了。所以选举是选优，选举是授权，选举就意味着你的权利来自于民众，而不是来自于天上。文化传统不一样，不一致啊，是不是这样？所以念一下西方的，尤其西方的根啊，你就会发现，一直到现在为止，美国的总统选举的一票，这个权根本没有剥夺。也就是说，我可以选择权，我也可以把我的授予权给别人，这个权没有剥夺。哎，这就是选举，很重要，是吧？跟我们不大一样，这就第一个。第二个内容，没有法律保证是不行的，所以从事法治，用法律保证民主政治的实行。雅典经常把法律刻在石上、石碑上面，向公众宣布，使人民有所遵循，有所约束。所以我们这个就是同学们要有个了解，一方面要自律，另外一方面也要他律，两者之间是同步的。一方面要自治，一方面要自己治理自己，这也是同步的，也是同步的。不要说是我可以随意对别人要怎么样严格，那也是不对的，也是不对的。所以有一个法律的约束，也就是说你攻击人家的时候，你对人家进行观点交锋的时候，都是要规则的立出来。观点就是观点，人身就是人身，你不能说进行人身攻击，那就是那就是有问题了，是吧？所以观点上我们可以相互争论、相互讨论，但是你一定要尊重别人，尊重别人，这一点在中国的文化传统当中是比较少，比较少。雅典人首先提出了每个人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这一重要的原则。有这么一句话，在我们的私人生活当中我们是自由的、宽恕的，但在公家事务当中我们遵守法律。就是分离哪一些行为是私人行为，哪一些行为是那个公家行为，相互之间尊重在什么地方都要讲明白。你不能说是因为观点上的问题，结果两人关系很闹得很僵，最后导致变成敌人，那就是很可怕的。而这一点在人类社会当中常常出现，常常出现。所以希腊人要高度重视。为什么要高度重视？大家如果仔细看看啊，它的规则定得很清晰，规则定得很清晰，分得很细，分得很细。你坐什么地方，我坐什么地方，真像现在交通管制当中的红绿灯一样，这就有效了，这就有效了。所以我是说，这种选自由于法律许可范围内的思想是相当可贵的。而陪审法庭更是雅典人充实法律的象征，充实法律的象征。这就是民主必须要有法治作为保证，否则就会出现问题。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内容，实行公制津贴和官具津贴。看戏也给你钱。公制津贴也就是说陪审官
担任陪审官的话，扎酒扎忘了的话，那就是每天可以得到两个奥博，执政官呢可以有四个奥博，500人会议的议员可以有五个奥博，官居津贴每人两个奥博，相当于一天的生活费，也就是一天当中吃饭吧，看了戏吃饭。这些措施对于防止富人专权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因为这个民主啊，很重要的一个点还得要公民教育，公民素质达不到是不行的。公民如果说观点不一致，价值观点不一致，也是不能实施的，所以也得要通过各种途径让大家去形成共同的价值观，共同的认同。所以文化认同就很重要，这个文化认同这什么地方呢？文化认同啊，他这个文化政策就是观剧津贴，看戏，大家来看，宣扬这种价值观。所以有的时候你们去看啊，西方常常会出现选举的时候啊，大大的造势，啊，这个演讲人、这个候选人到这个地方讲，到那个地方讲，啊，会有一批人都跟着，啥啥啥造势，造势。当然会浪费一些资源，但是这个造势确实来讲会凝聚一批人心，也就是说人与人之间的认同感，或者某一些价值观念的推广，在这个造势过程当中就出现了。否则每个人只看到我眼前的这么一丁点，要形成一个民族的一个大这个集团之间的一个共同的利益、共同的思想是很难。所以在古代比较落后的情况之下，伯利克里他们选择的是冠聚津贴，我津贴你，让你一天有饭吃，但你可以去看戏。当然这个政策出现以后，当时的政治家们意见不一致。为什么不一致？你们看，这不是抗国家之慨吗？这个钱不是你自己掏的，这是国库的钱。也就是说啊，你就是抗国家之慨来捞你个人的利益。你让大家去看戏，还给人家钱，然后人家说你好，你很好，大家很高兴，那不是为自己谋利益吗？所以当时来讲呢，意见也不一致。伯利克利有他自己的考虑，他认为民众呢必须要了解，这个通过观剧这种模式来了解雅典的政策、雅典的走向、雅典自身的价值观。但也有很多人，就是包括柏拉图啊，包括亚里士多德啊，包括普鲁塔克啊等等，都认为这种政策损害了雅典人的品质，损害了雅典人品质。你这不是行贿吗？跟行贿也差不多。所以两者之间还有争论。但是民主政治确实来讲，如果说不采取一定的措施，根本没人来参加，因为许多事情跟我很遥远，不是直接决定我的利益。那我今天种地还是种地啊？明天有事还是干我自己的事啊？你不能十天时间段我跑城里来一趟，又来解决一些问题，结果这些事又跟我没什么直接的利益关系，那老百姓谁来啊？不愿意来，是吧？所以任何一个政策都有两个方面，所以大家看的时候一定要看明白。第四，就是它的内容是言论自由、光明平等，容许有不同的意见，也许多重大的问题都是在经过认真的思考以后、认真的讨论以后、争论以后才得出的结论。所以这一点跟专制时间段里面是不一样的。专制时间段里面是不一样，如果在专制时间段里面，一般来讲都是不敢说话的，但西方的演说术就很发达了，这跟他的政治文化有密切的关系。
如果说没有这个政治文化，他怎么能把自己的嘴巴思想告诉给大众呢？不可能。但未来走向来讲，根据我自己的经验和体会来讲，我们的学生必须把文字列得好好的，把我们自己的说话的能力要好好的练出来，这是我们能够生成能够发展的重要的条件。如果没有这两点，你怎么去发展，怎么去把自己的思想展示给别人，更谈不上什么指挥千军万马，因为你往哪走人家都不知道，怎么给你走，是吧？所以在这个四年当中，这无论是集体的工作还是个人的工作，一定要特别注意自身的修养，自身修养。这是实际上进入近代以后，每个人都在吸纳这方面的智慧和这方面的经验，所以我们也是如此。这就是四个方面的大致的内容。那么雅典民主政治到底有什么样的历史作用呢？下面我们看一看雅典民主政治的历史作用和阶级局限。雅典民主政治当然有非常重要的历史作用，这个作用在什么地方呢？在大多数的情况之下，雅典民主政治能够保证正确的国策。民主政治对于维护国家的独立、促进国家的强盛起了重要作用，起了重要作用。尤其在打仗的时候，西部战争的时候，大量的决策都是通过公民之间的相互讨论才形成的，不是一个人说了算。这个模式出现，因为涉及到大众的利益，大家的利益。第二一个，民主政治激发了广大公民的热情和关心国家的热情。通过民主政治这么一种模式，大家了解了国家应该怎么做，往哪个方向做，或者说哪一方向做对于他本人是有好处的，是有好处的。所以正是因为通过这么一种氛围，大家都积极去参与公共的事务。所以如果留意的话，亚里士多德有一句话叫做人是什么的动物啊？人是城邦的动物，原来翻译成人是政治的动物，政治的动物很窄，人是城邦的动物。为什么人是城邦的动物呢？因为啊，离开了城邦，亚里士多德说，如非你就是神了，也如非你就是野兽了。大家自由在这个城邦当中，才能够充分的展示我生存的那一个合理性，生存的空间。所以在希腊人的概念当中，如果说要剥夺某人的政治权利，那就把他赶出去，这个城邦不承认你了，到外面去了，流浪了。这是一种惩罚。离开了这一个大的集体，那你就是神了，或者就是野兽。所以在这么一个大众都认可的这么一个国家，这个大家庭里面，所以为保卫这个大家庭都是每一个人的职责。斯巴达人很勇敢，300壮士，但雅典人照样也很勇敢。所以到马拉松战役打赢的时候，许多波斯人不是往海边上跑吗？往船上就是拼命的跳到船上以后要逃跑嘛，雅典人也赶过去了。赶过去，其中有人就因为轮船就是要就爱琴海上要开出去了，就用手去拿，那手拿就上面的刀，一刀就把他的手砍断了，第二只手又拿上去了，这一刀就砍断了，这都很勇敢。这就是阿斯库鲁斯的弟弟，
这是一个雅典人的一个典范，也就是雅典人的就是最抗击外族侵略的情况之下，大家都是一致的，一致的有一种爱国的情绪，爱国的情绪。第三一点，民主政治对雅典经济的繁荣起了重要的促进作用，使雅典后来居上，成为地中海第一东部地区重要的手工业和商业中心。因为民主政治这么一个模式，那么大量的人有自己自由的空间，自由的发展的空间，再加上雅典把海洋往海洋方面发展这么一个机会出现，那么对于海上的手，对于从事海上航行或者手工业和商业很有发展，所以雅典不久以后就迅速崛起，在希腊世界当中变成了一个从不起眼到非常辉煌的这么一个国家。这一个辉煌，所以有人就要嫉妒了，有人就要提出警告了，有人就要告诉你，是不是要侵略别人，所以要不允许。真相，你要崛起，就可能你要威胁到其他的国家，所以就会，是不是雅典威胁论要开始出现了？这是经济上的状况，历史上过去如此，现在也是如此。第四，促进了雅典文化的发展。促进了雅典文化的发展。如果大家留意的话，雅典这个时间段出现了很多人物，标志性人物，不是一般的人物。你们看啊，苏格拉底、柏拉图这样的人物都在这个时候啊，文学家一大批，历史学家也一大批，还有建筑师，还有就是政治学家等等等等，很多很多人物，标志性人物。而同时出现了大家现阶段可能不大留意的，但是也经常提到的很重要的，在科学上面非常重要的学科为什么重要？你是在这里各位都搞历史学啊，历史学你首先要明白，历史学如果你要承载，你的研究对象是谁，你的研究手段是谁，你通过什么途径达到求真这一个目的呢，你还有什么样的展示模式，这些都是我们四年当中必须要明白的。你不能说我学了这个我不知道我的历史学和文学之间有什么关系啊，有什么不一样啊，我培养的出来的人和文学培养出来的和数学培养出来的人有什么不一样，这就是学科了。学科的出现对于集中精力搞某一个研究方向点很有作用。如果说进攻的方向都不知道，研究的方向、研究的规则都不知道，那么可想而知都是笼统的东西，都是模糊的东西，很难求真，很难发展。所以在这个时间段，希腊人就创造了很多学科，这些很多学科当然为未来的近代科学的出现起重要的作用。你们看看啊，政治学、历史学、文学、哲学等等一系列的学科概念在这个地方都出现。拉到中国的古代，所以为什么1919年的小先生们是特别值得大家珍重的，因为寻找了这么长时间以后，使我们的小先生们终于发现了两个重要的旗帜，这就是民主和科学。近代的科学来自何处啊？近代的科学一定要跟就是希腊的逻辑推理方面和近代的实验两者的结合。
样的结合。所以我们也有很多创造啊，但是我们很少出现定义。啊，谢阶段啊，我们的数学都应该还不错，结果多少年说不准忘记了啊。你们去翻翻你们的数学书当中、物理书当中、化学书当中，定义谁下谁写的？下定义的人是非常了不得的人。中国人某一个具体点是发现了，但是把它的规律性的东西是不是总结出来了，这就是定力之中。希腊人就是在这一种学科意识当中啊，就慢慢的让人感觉到怎么样去把这个学科的规则把它充分的展示出来，充分的讲明白，把这个规律把它揭示出来。规律这样的话大家都可以用，大家都按照这个规则去操作，这就是西方的传统，非常重要的传统。所以希腊的文本啊，希腊的文化上，或者说雅典，尤其是雅典这个文化上面的巨大的成就，不但为西方提供了很多未来作品的素材，未来作品的素材，同时也设定了未来学科的一个规则，这就是规范。应该怎么做？这个规范对于未来西方进入近代科学或者科学的发展，到现在为止都起重要作用，都起重要作用。这个你有一些方面文化，你还得要承认，还得要承认，因为许多是模糊的概念，许多是精确的概念。所以大家如果留意的话，这个我举个例子，大家比较熟悉的啊，我们都知道埃及象形文字，啊，象形文字以后，象形文字是辅音啊，没有元音的，那么后来变成字母文字，腓尼基人发现字母文字，字母文字以后，字母文字但是不能固定啊，就像我是浙江人，我讲的土话大家都听不懂啊，为什么不能确定啊，不能确定啊，那么。腓尼基人发现了这个字母文字啊，但字母文字不能确定啊，因为这个说话听不懂啊，传播还是有问题啊。于是希腊人很聪明，希腊人出现什么呢？哎，你不是发音吗？我就发现了，在这里面加上几个字，不是出现了吗？加上几个元音，马上就定了，这个发音确定了，哎，很聪明啊。我们这个语言系统当中，如果说拉丁希腊到现在英文系统当中，将来式、过去式、现代式都很清晰，很清晰。中国的古文体系当中，你们看，必须要上下文判断以后，才有可能这个动词往哪个方向走。这就是说，从优秀这个层面上来讲，中国的古文有它的灵活性。从另外一个准确的层面上来讲，文化层面，两者之间完全不一样，一头往更加精确的方向推进，往更加精确的方向推进，是不是这样？这就是文化传统，文化传统，两者之间谁对谁不对，好像不要去下定义，都有存在的合理性。这就是西方在这个希腊方面，在民主政治啊，促进文化的繁荣方面，做了很多事。这些，尤其到后面，到近代的时候，产生作用就更大一些。
那民主政治，民主政治有没有它的自身的局限性呢？当然有了。这个局限性体现在哪？第一，从政治上来说，雅典民奴隶主所标榜的民主和平等，本身就是建立在不民主和不平等的基础上的。民主政治的实质就是奴隶主专政，这没什么问题。为什么？因为在当时所说的人，主要的就是指公民。这个人主要是指公民，不是说一般的奴隶怎么能算，不在人的范围之内。所以说奴隶是动物，那就是跟那个另外一个动物的范畴之内了。所以这个它实行是有规则的。第二，从人数上讲，奴隶主经济所标榜的民主也只是少数人的民主而已。有一个例子，公元前431年，雅典的全部居民人数为400,000，其中雅典人本身是168,000人，一般人在雅典定居的有30,000人，不定居的有2,000人，总共32,000人，奴隶20,000人，平均每一自由民有一个奴隶，每一个自由民有一个奴隶。那么这个雅典人，就是雅典人本身，他的168,000人当中，你们看啊，减去一般人这雅典定居的30,000人和不定居的2,000人，减去32,000人，减去奴隶200,000，就是减去这个168,000人当中，减去妇女一半84,000人，减去18岁以下的人42,000人，全球男性公民只有42,000人，42,000人很少。男性的公民享有政治权利的就42,000人，这就是说，在当时真正能够分享民主权利的是少数。即使在42,000人当中，也有富者和贫者之分，第一、第二等级的只有1,000人，第三等级的是25,000人，25,000人，第四等级的16,000人，很少，没多少人。所以，他所推行的民主政治是在这么少的范围之内实行的。第三，从经济层面上讲，从经济层面上讲，雅典民主政治是建立在剥削奴隶和提洛同盟的基础上，是在剥削别人、剥削奴隶和剥削提洛同盟的基础上建立起来的。为什么？你要搞官爵津贴，你要搞公职津贴，你要有钱的。钱来自何处啊？就来自劳力王银矿。劳力王银矿是谁啊？劳力王银矿谁去劳动啊？那当然奴隶了，是吧？还有一个来源就是提洛同盟的贡金。提洛同盟最初是460塔雷特，后来慢慢的涨到600塔雷特，最初是大家都一致的打劫波斯人嘛，就保护自己嘛。但后来慢慢的波斯的力量都已经消亡了，而且西部战争也结束了。西部战争结束以后，按道理来讲，成立的理由就不存在了，成立的前提已经结束了。但雅典人没有把它解散啊，还是继续交钱啊，而且把这个金库从467年开始移到雅典去了，不放到中立的提洛岛上了，拿起来非常方便。所以从这个层面上来讲，从经济也好，从其他的等等这么一个支撑雅典民主政治的这么一个财源方面，都是和奴隶、和剥削奴隶、和剥削外邦人有密切的关系，所以它有它自身的局限性，这一点也希望大家能够看明白。当然，民主政治还有一个大的问题是什么呢？民主政治搞不好是什么？无政府主义。
那个是政府了。无政府主义一旦出现，那就是混乱了，那就是混乱了。所以相互之间谁也不服，你认为你对，我认为我对，所以一大局当中大家争过来吵过去，最后的结果是效果有的时候很差，有的时候得出的结果也很不理想，像苏格拉底聪明的脑袋最后也死在民主政治这个判决之下，投票的最后结果只能是喝一杯毒酒结束自身的生命，是吧？所以这个民主政治啊，它有它的好处，但同时也有它自身的局限性。那么实现雅典实现民主政治，雅典实现民主政治，大家去思考一下，它需要什么样的条件？为什么其他的地方都不实现这么一个政体模式，而且它这儿实现了这个政体模式？它到底需要什么样条件？它到底需要什么样条件？最起码相互之间财富应该均等一点吧，不是贫富分化很大，贫富分化很大没法做，而主要的就是中阶阶层，中阶阶层的财力比较均匀，比较均匀，而且能够承担得了民主政治基本的费用。你开会去了十天一次会，我都要把地里的活就是放在那边。为什么中阶阶层？所以要发展中阶阶层的力量，才有可能发展民主政治。因为这是大波的人，为什么是中阶力量支持民主政治呢？是民主政治成为可能呢？因为雅典人发展在发展海洋方面有大的推进。在这个大的推进当中需要什么样的力量？需要什么样的力量？需要海军啊。啊，海军来自哪一个等级啊？主要就是第四等级。所以海军的力量地位又高，能量越大，他的政治权力的要求也有高，获取政治权力的可能性也有大，所以有这一支力量作为保证，民主政治才有一定的就是基础，社会基础。当然民主政治是小国寡民的一个产物，国家没有这么大，这个人数也没有这么多，大家可以直接选举，所以这一些都是雅典民主政治的基本的基础。今天的课就到这儿，谢谢。